号跟着写啊 ，a 大于0 ，b 大于0 ，a 个屁呀，奇怪。老师也不敢说。你们怎么一堆幼稚的小伙？奇怪。a 个屁呀，一个屁呀。老师感冒好了。快点快点。回来了，这个是历史。同学，我用这个代号，你们知道 MIN 指的是什么值吗？最小值。那以后我们就写 MIN 就好，就是最小值。来，这个题目，麻烦同学把这个问题把它写上去。好了。好。真的有中二病要记得去看医生。有药证。他说那个在开头。好，没关系，来 ，Hello， 这个来，同学你看这边哦，你自己听哦，好，我现在写一个写法我要解这个东西来 ，a 跟 b 都是正数，求这个乘这个的最小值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有些同学他看到这个东西嘛，他会考虑怎么做呢？我们昨天是不是学了算几不等式？所以几不等式我们说要正数嘛，对不对？非负的实数相加除以2会大于等于相乘怎么样？开根号。同学，这个式子有没有问题？这式子没有问题啊，这式子是对的。对吧？这式子是对的嘛，然后再来 a 分之9，来 a 分之9加上这个叫 b 分之多少 ？b 分之4相加除以2，对吧？你把 a 分之9看成是一个，把 b 分之4看成是一个嘛，相加除以2，是不是也会大于等于它们两个相乘怎么样？开根号，这两个相乘会得到 a 乘 b，9是多少？36，这样写94款，对吧？94。来，那接下来做一件什么事情呢？来，我跟你讲这个有同学就这样做，他说：“老师，那很简单嘛，我把这两个式子怎么样乘起来嘛，对不对？我们真的把它乘起来试试看对吧？比如说我们讲 x 大于3，y 大于5 ，x 乘 y 是不是就大于15？好，他就用类似这个想法来处理这个问题。乘起来之后，这个2跟2嘛，这个乘起来这边会出现什么？1/4，对不对？然后这里会有所谓的 a 加 b 乘上，来后面这里有一个 a 分之9加上 b 分之多少 ？b 分之4。好，会大于等于，来，同学我们看一下根号 ab 乘上根号的 ab 分之36。你发现谁好像可以约掉？这个部分跟这个部分好像可以约掉，这样可以吗？那根号36是谁？是不是就是6？所以这边就是6，对吧？写到目前为止，应该也没有同学有意见，对吧？接下来两边再同乘以4，来，两边再同乘以4，我就得到 a 加 b 乘上，来，这边是 a 分之9。加上 b 分之4，来会大于等于多少？来46，24。好，那以前就有学生说，他说老师，那我知道这一题答案是24，可是我跟你讲这个做法有问题，这做法是错的。真的，同学，你要写上去。我们102的同学这个程度之所以可以跟其他同学就是一直不断的拉开，就是你要能够看出很多问题的破绽在哪里，然后再去想说怎么做它才会是正确的。我先跟同学讲我现在写的这个做法它是错的，它是错解的，这是错的。好，那现在我要问的问题当然很简单，就是有没有同学可以告诉我它错在哪里？这是很重要的训练同学，你希望我课堂上一直不断的教你开双重分式，开20题吗？一直不断的做练习，这有什么意思？对不对？一直唱歌，我讲事情有效果。必的，对，只要做这种事情，
那种无趣的计算，这个就留给你自己嘛。我们上课当然要着重在一些观念的理清嘛，这才是比较重要的。来，我问同学哦，这样做为什么错？这一题答案不是24啊。先告诉我它错在哪里。来，就这一题答案不是24，谁告诉我这个这样做错在什么地方？想一下，然后回答我的问题。这高一可以理解哦。我昨天讲过啊，算几不等式的3个重点是什么？第一个一正，第二个要什么？要定值。第三个等号要能够成立嘛。你透过算几不等式来处理这种极值的问题，一定要特别注意等号成立的条件。比如说，同学问你哦，以这个算几不等式来看，请你告诉我，它等号成立的话，这时候 a 跟 b 要怎么样？一样大，同意我的看法吗？那如果以下面这个算几不等式来看的话，如果左边跟右边要相等的话，告诉我谁跟谁应该要相等 ？a 分之9应该要等于多少 ？b 分之4。那请你告诉我，这两个条件会不会产生冲突？会啊。如果 a 跟 b 相等的时候，这边 a 这边也可以看成是 a 约掉9，是不是会等于4？简单来讲，同学，你告诉我，这个关键到底这个答案错是错在哪里？错在什么地方？这两个算几不等式的等号有没有可能同时成立？没有，不可能同时成立嘛。你听懂我的关键吗？来，我们把这个想法写在旁边。来，我写在这里来，若等号成立，写一下你用算几不等式来做，一定要注意等号成立的条件。这个题目如果等号成立的话，代表说 a 要等于 b。而且 a 分之9必须要等于 b 分之多少 ？b 分之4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时候你就会得到什么东西？你就会得到一个矛盾的结果，叫做9会等于4。这个结果当然是不合的啊，这个结果当然有问题这个结果是不合的。这是一个有问题的这有问题的听懂吗？所以这边我们其实也给同学一个想法什么想法你知道吗？同一个题目最好不要用2次算几不等式，你写在旁边。其实不是不能用，而是你要考虑它等号有没有同时成立的可能性。你把它写在旁边同一个题目最好不要用2次算几不等式。通常你用2次算几不等式，可能很容易会做错。你把它写上去。好，那我现在要问同学一件事情写完了吗？写完的话，来我问你同学，这个式子有没有错？哪一个？我现在一个一个式子问你，这个式子有没有写错？没有。这个式子有没有错？没有。这个式子有没有错？他讲话声音好小声你们这一再一次，这个有没有错嘛？没有。a 跟 b 是正数，没有错。这个式子有没有错？没有。这个式子有没有错？没有错，这个式子有没有错？有错，它其实没有错这样子，你知道我讲这个没有错，有同学就说老师它不是不会等于24，那我问你，5有没有大于等于3？有还是没有？有啊，5有等于3吗？没有嘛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同学这个式子对还是错？对。只是这个式子的等号它是怎么样？它是不会成立的。你从这边顶多是看得出来说 ，a 加 b 乘上 a 分之9加 b 分之4，它大于24。可是大于24，谁晓得它的最小值是谁？你听懂我的意思吗？你只得到一个等号不会成立的不等式而已。听懂这个关键吗？这个式子完全都没有问题只是它等号不会成立而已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来思考一个问题，那这一题要怎么做？怎么做？跳过。来，这一题正确的解法，来，老师写在这边正确的解法其实是我们考虑把这个式子把它怎么样？把它乘开。来，我们把这个式子乘开这是 a 分之9加上来，这个是 b 分之多少？b 分之4。来，我们乘开之后会得到什么呢？来，你看a 乘上 a 分之9，是不是会有一个9？对不对？那这个 b 乘上 b 分之4会有一个4，9加4是多少？13。然后 a 乘上 b 分之4，所以这边会加上 b 分之多少 ？b 分之4a，然后再加上这里 b 乘上 a 分之9，所以得到 a 分之什么？9倍的 b。
好，来，你先把它承开哈。OK。那我们讲算几不等式哈，来，同学你看这边，算几不等式，我们一般来讲是这样写嘛，相加除以2，对不对？会大于等于相乘怎么样？开根号。那其实写久了，我们的写法会开始有点进化。我们会怎么写？你知道吗？我们通常会把它写成怎么样？就 s 加 y 会大于等于什么？2倍的根号什么 s 乘 y。这个2我们有时候常常会把它写到这边来。所以同学你看这边哦。同学 b 分之 a 还有 a 分之 b， 你告诉我你在这里看到什么关系？同学 b 分之 a 还有 a 分之 b， 我昨天讲过啊，算几不等式使用时机有2个，一个是加乘关系，另外一个叫什么关系？导数。你在这里有没有看到 b 分之 a 还有 a 分之 b 是什么数？是导数的关系，来写一下好不好？好，高一的小朋友不要教得太难，好，就是开始点一下你的观念哈。好，所以我们这里就用算几不等式哦，它会等于13，来相加，对不对？相加会大于等于，对，应该是大于等于，我看哦，13加上什么？2倍的根号，来这两个相乘 ，b 分之4a 乘上这里是 a 分之什么？9倍的 b， 可以吗？知道我在做什么吗？我得用算几不等式哦。在不在啊？我这里用算几不等式哦。相加嘛，把这个2乘过去嘛，大于等于2倍的根号相乘，怎么样？同学，那这个 b 跟这个 b 约掉 ，a 跟这个 a 约掉，所以出来的结果9是36，36开根号出来是6，6×2，12加3，所以是多少？25。所以同学你知道这一题答案其实是多少？其实是25。好，这还有很多其他方法可以做。方法要多。如果你刚刚讲就是讲这个错解的那个，对，直接把等号拿掉的话，那变成它大于24，那就填25，这样可以。大于24的情况那么多，你怎么知道一定是25？最小值。对啊，他讲最小值。可是他，你怎么知道 a 大于0 b 大于0？你怎么知道它最小值一定是25？说不定它是24.5嘞，对不对？你怎么知道这个数字是谁？他有没有？你能判断这个数字是整数吗？不行吧？好像不行。好，不行嘛，对不对？好 ，OK， 我晓得凯蒂的意思哈。凯蒂。还没。9号。OK。来，那我再看看啊，还有什么东西可以跟同学来做个说明？我觉得算几我先讲到这边，其他的我觉得先不要补充，再补充下去没完没了。来，我需要这一本，来把这本拿。来，我要你的习作，快点，我需要习作。没有的去拿。有的嘞。有的就把它打开啊，有的就废话。这样应该是豆腐。好的，同学不要嘴炮。同学别在那边嘴炮。好吃吗？幸福这一天，幸福这一天。我觉得有些人已经黔驴技穷，他已经没有话可以讲。因为老师你们是说，那么抛我说你不要心梗，我要做没有心无念。然后我有你要抛影片，然后他不抛影片，可是我看到你跟男学生抱在一起的时候，真的。哇，眼神之谜，让我好要好好上我的课。真的，有一天你会发现我是你生命中最重要的男人。真的。你这样，我也被杀了。我讲真的，你就是诈骗人。我讲话。6页第11题，不要聊天。来，第11题哦。我跟你讲，我要讲这个第一小题啊。好，那这个第一小题，同学给他3个赞哈。好，不用了吧？来，
你们有写吗？这一题。这个题目我说一下啊，这个题目他说 a 跟 b 是实数，然后满足什么条件？他说 a 平方加 b 平方等于16，然后他要求 a 乘 b 的最大值来 maxima 是多少？那我不晓得同学回去有没有认真已经先写过哈？那没写的同学来，现在给你2分钟，你试试看。这个题目显然跟算体不等式有极大的关系，因为你这里看到相加，这里看到相乘，对不对？给相加或相乘的最大或最小值，透过算体不等式来做处理是很棒的一个策略哦。来，你做做看哦。我现在先让同学尝试一下，把这一题答案做出来。来写哈。来，赶快写，赶快写。怎么聊天？赶快写哦。写完了吗？你先写，好，我先等你，先给你一点时间，做一下这个题目。特别讲这一题哦，是有用意的哦。如果是普通班，我每一题都会讲，你们班不需要吧？对不对？每一题都讲，就是羞辱你嘛，就不需要，因为有些题目你真的可以自己做就好哦。所以你们班我只会用点的，我只点几个关键，我觉得你们可能需要知道的东西我点一下，剩下的全部自己回去做哦。好，普通班因为我就每一题都讲，因为他们班有些人就会偷懒，所以你不讲他真的就不会做。好，在你们班不是这样子哈。来，同学你看哦 ，Hello， 抬头看这边，你看哦。我曾经看过我学生这样写哦，来，同学，他的答案对还是错？他的答案对哦，这一题答案是8，但是同学你看，他这个是错的，他这个做法是错的。来，那我要问同学哦，他做法哪里错？他说老师算起不等式啊，相加除以2嘛，大于2个相乘开根号嘛，他把2乘过去，两边再做平方，平方之后得到它以后，把2ab 移项变成2ab 小于 a 平加 b 平。a 平加 b 平题目讲叫做16，再把这个2除过来，所以我得到最大值叫做8，写得很顺哦。他答案还真的是8，但是同学这样做，考试如果你这样做，错，谁告诉我错了？这样做是不对的，这样做不对，这不是正确做，他错在什么地方？这时候又不理我，来问谁呢？问那个。于家军好，哇，看上你，错在哪里？对我看上你生命，来快点，吃大便，什么叫我知道？哎，快点啊！哪里错？哪里错？哎，哪里错？哎，这样做错，这样其实也不能讲100%错，这样子只做对一小部分而已，这样做其实不完整。为什么错？哎，
该讲话的时候要讲话。来，这时候还翁着吗？来，翁着，挥手手。看不出来，一样，不是等号的问题吗？不是等号的问题。102人才众多啊，没有人看出这个破绽吗？破绽在哪里？来说，定值，定值的对啊 ，a 平方加 b 平方是16，没有错啊，这边出来这个定值，没有什么问题啊，对啊。平方。哪里？平方。平方也没有问题啊，这个部分有什么问题？可平方可能会让它变成正的。平方让它变成正的，什么意思？就是 a 加。其实你再往前想哦，其实到底哪里有问题？同学，我们讲说你要算几不等式，那3个重要的细节，一正2定3怎么样相等？第一个就是你要用算几不等式的前提，就是 a 跟 b 要什么数？正数。你看一下题目讲 a b 是什么数？实数。同学，你 a b 是实数，你把这个东西写出来，你仔细听哦。你用算几不等式来处理这个问题，你只考虑到 a b 都是正数的情况嘛？你听懂吗？a b 是实数，满足 a 平方加 b 平方等于16的这些 a b， 并不是 a 跟 b 都一定要正的嘛，可能有些正有些负，甚至2个都是负的，平方之后加起来16也是有可能嘛。可是你透过算几不等式去处理这个问题，对不对？你这样子做，其实你只考虑到 a b 都是正的情况，大于等于0的情况，所以这样做好不好？当然不好，这有太多破绽，对不对？这样做当然不正确哦。好，注意哦，知道吗？知道错在哪里吗？他一开始用算几不等式，就开始有状况哦，因为他的想法就不对。好，那正解应该怎么写？来，正确的解答我们就写在旁边哈。正确的解答很简单，从题目的已知条件下手，相加除以2，a 平方加 b 平方除以2会大于等于相乘怎么样？开根号 ，a 平方乘 b 平方。因为同学你知道 a 平跟 b 平都会大于等于0嘛，所以就可以用算几不等式，对不对？对吧？大于等于0就可以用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看我们已知条件哦，这是16，对不对？16除以2，这是8。我顺便讲一下，同学后面这个东西啊 ，a 平方乘 b 平方，其实我可以把它写成 a 乘 b 的什么括号完全平方，这样写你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嘛。那16除以2是8，所以这边。我这边再继续写好不好？同学，你知道平方在根号里面哦，出来要挂什么值？绝对值哦，所以它会变成绝对值的什么 a 乘 b， 这样可以接受吗？对不对？所以从这边我们就发现一件事情，绝对值的 ab 会小于等于16除以2，是不是叫做8？对吧？它这个去绝对值哦，这个绝对值不等式，来绝对值去掉，代表这个 a 乘 b 在谁跟谁之间？8跟谁？负8之间嘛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了解啦。来，请问你的最大值是谁？8。最大值是8，这个8是你的 maximum， 它是最大值。然后同学不仅有最大值，这一题还可以看出你的什么值？最小值。最小值是谁？负8。好，我们高1大概只能这样教。等你到高2，我告诉你哦，等你到高2的时候啊 ，x 平方加 y 平方等于16。你知道从图形的角度来看哦，你知道这是什么的图形吗？如果我把 a 看成了 s，b 看成了 y， 我告诉你 ，s 平方加 y 平方等于16，这是一个圆的图形。我们可以用图形去思考这个问题，好，这样会更好。好，没关系啊，我们高1不要讲那么多。来，这一题可以吗？可以哈。好，那接下来11题，我这样算是跟同学谈过了哈。接下来我谈一下那个12题。这个12题哦，我觉得蛮简单的，但是我觉得有必要讲一下。这个第12题给他2个赞，啊，来2个赞。这是一个典型的比大小的问题，这考试常考哦，实数比大小的问题。这个例题还蛮简单的哦，不过这个题目我觉得很好。来，它你去比较根号5加根号7，还有根号2。加根号10，来，这2个正数到底谁大谁小哈？来，我们班哦，来告诉我，以你们目前的程度哦，要比这2个东西的大小，
目前为止到今天，你应该有2个策略，哪2个策略呢？来写一下，来策略1，就你们的程度嘛，哈，以到目前为止，我觉得你至少要会这2个策略。来，同学，第一个策略是什么？求根号的什么近似值嘛，对不对？不管你用那个叫什么10分逼近法啦，还是你用一些特殊的技巧，或者有些同学国中有学过所谓的手动开根号，有没有？其实都可以帮助你去求出它们的近似值。那我问同学一件事情哦，这个根号2的近似值大家都知道1点多少？大概是1.4。那根号10的近似值是3.1，所以加起来约略是多少？3点多少？4.5，对不起，1.4加3.1加起来约略是4.5。好，同学，根号5大概是2点多少？2点多少？2.3还是2.2？多少？大概是多少？算一下，会，这个别班他们都算哦，他们虽然比较那个，但他们都会在分数。比较难得，他们的反应没有你们快，但是我觉得别班有些同学还蛮认真的，就是他会蛮认真去做一些题目。而且你不要小看普通班，那以前我带210的时候，到了210，你会发现班上有几个同学不是好班来，从普通班上去，哦，那个也是蛮厉害的。来。根号5大概是2点多少？2.2嘛。那根号7也是2点多，大概是2点多少？2.5的平方是6.25，所以它应该是比2.5大一点点，对不对？应该是大概是2.6左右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加起来2.6加2.2大概是4点多少？就4.8嘛。所以第一个策略当然是什么？你求它的近似值，对不对？这是可以的。来，同学，那请问你哦。你们其实，在暑假的时候，我们还有教过同学比大小的第2个策略。来，第2个策略是什么？平方。平方的原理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来，暑假有讲过。我想想看那个原理我再提一次哈。已知，我觉得讲一下哈。已知 A 跟 B 都怎么样？大于0，那么会有以下这个结果。A 大于 B 的话，这个是双箭头哈，代表 A 的平方一定会大于 B 的平方。好，来，同学你看一下这个暑假有没有讲过？来看我这边，同学我问你哦，这个条件如果没有写 A 大于 B， 能不能从左边推到右边 ？A 比大 B 平？不行。对，它是不是就不能推？可是当我加上 A 跟 B 都是正数的条件的时候 ，A 比 B 大 ，A 平方是不是大于 B 平方？反过来讲也对，那这个东西其实很直观嘛。如果你把它看成是那个叫什么，比如说我暑假应该也谈过啊，你把它看成是2个正方形，对不对？我觉得这个图你再画一下好，这个真的很简单。这个叫 A， 这个每一边长度叫做 B 哦。来，同学问你一件事哦，边长越大的面积是不是就越大？你同意我的看法吗？我暑假有没有讲过这个？讲一下有没有？没有。啊，我暑假没有讲过这个。如果 A 跟 B 都是正数嘛，我们说边长越大的，它的什么东西就越大？它的面积就越大。你如果从几何去看的话，对不对？反过来讲也对，面积越大的长度是不是就越大？所以你要直接去比较 A 跟 B 的大小。当你要比较2个正数的大小关系的时候，如果直接看不出来，你可以考虑先把这2个数字怎么样平方。平方之后谁比较大，它本来那个 A 就会大于你就知道它们的大小关系。所以像这个题目啊，你看我们要比较它们2个的大小关系嘛，直接看不出来，我们可以考虑把它怎么样平方。所以平方，我要写在哪？